哎，起来叫韩国瑜啊！扣号好友叶启田，韩国瑜跟许淑华开直播，叶启田教你怎么回答民调电话。可以的，知道你跟市长非常要好，而且从他高雄市长参选，您都来特别来这边一演一唱哈。去年选前，不管是在造势场合议唱，还是扫街拜票，都有叶启田身影。身为宝岛歌王，当然也再次用歌声力挺韩国瑜初选民调。跟着叶启田合唱，市长笑开怀，但除了他，还call out这位好朋友。喂，玉林哥。亏你跟市长这么好，明天是国民党的总统民调初选的日子。我当然知道了，打给沈玉玲，从头笑到尾，荒谬大师带动气氛一级棒。戒指，来送我们志明一朵花。过去就常跟韩国瑜合体，还力拱市长装可爱，笑翻众人，两人好交情不言而喻。这回艺人好友齐发声，为韩国瑜初选民调加油打气。啊，市长没问题的啦，所以大家什么啊，谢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